好，各位如果回去有把电子束光碟拿出来看的话，你会发现它这边都有一些补充资料在你的电子束光碟上面。然后我们今天要谈的就是这位米兰科维奇先生，你要叫他 Mickey， 我还没有意见啊。他在1920年代，他是一个数学家，他用数学方法计算出我们跟太阳的关联性。 得到的就是你看到这一堆图，考卷我送出去了，所以这些图你应该很清楚，要看一看。期中考卷你会看到它。那给你这些图是告诉各位，有3个因素会影响我们收到的太阳辐射多或少。然后这个辐射强度变化，是不是看起来3种颜色的线都很有规律性？好，请问各位哪一个周期最长？ 这里有岁差、黄氏交角变化跟偏心率，哪一个的周期最长？偏心率，你可以看到同样时间内它是变化最少次，所以变化一次需要最长。你的讲义如果有回去做，你会发现它有一些考题叫你排出3个，谁长谁短，那叫背起来的哈。那我不会让你这样背，你如果想用背的，我不会阻止你，但是我会给图，所以你会看图也就可以了。 好，那这个每一个多久，旁边的数字都不用背，你会读图就可以。他经过这些计算之后，然后他认为这个会跟我们的地球冷暖有关联。可是很可惜，当时我们对古气候研究是比较没有那么清楚的，所以他到底讲的对不对？言之有理不代表正确嘛，因为我们都需要有证据。所以这个理论他所提出来这个定理，并不太受到重视。 他过世之后，反而被提出来，发现他算得非常的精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开始做古气候研究，还记不记得上礼拜讲过的，用冰芯里面的气泡，是不是可以用来得知古代的空气样本？所以这里有一张图，最下面这张看一下就好了。绿色线代表什么？温度过去到现在的变化，那可以利用同位素去测定。至于二氧化碳浓度，可以用冰芯的气泡去了解。 结果发现2个是有正相关，更重要的是看起来非常有周期性的感觉，很规律。而这个规律，各位如果看一下下面的数字，各位看一下下面这个数字，有没有发现这里是多少年？我怕这个头都会很痛。像每次看韩剧，他们拿钱出来，我就开始头晕。他们到底是拿多少钱的支票还是钞票？那1后面1把0，对不对？有看过吗？ 他们不是动不动就是10万、100万、1000万这样讲，好像很有钱一样。他其实就是币值很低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重点来了，你知道是跟我们比是多少比1吗？韩币的40还是50？40，反正比我们少很多，刚才理工很多哈。考试不要读错哦哈。这个单位是年，所以这个是几万年，应该讲几十万年。 40万年是不是这样的？高温、低温的变动，高温、低温变动，这边看的不是很清楚，我们算这里好了哈。有没有发现大概4次冷暖变化？所以代表每一次大概多久？10万年左右，这个叫冰期与间冰期。课本这个你们回去看电子束光碟，它有帮你整理哈，你可以自己回去点，这里有那个黄色的都是有补充资料的。 然后各位看一下146页，跟着147页，我们上礼拜有没有讲这张图？这一张图的最左边这一张是很有规律，我们上礼拜已经看过了。这样冷暖一次要多久？大概10万年，这个就是冰期与间冰期的变化。然后它的结论是写在146页最后一段。146页这个结论，各位先看一下。 这里他所讲的最近一次冰释气候，就是最近几百万年来，然后他发现最近100万年的变化有一种周期比较短，这个是100万年为单位的时间尺度，这个比较短的也没多短，是以万年为时间尺度。严格来说，可能要讲10万年比较清楚，比较好记啊。 大概有一个10万年的冰期间冰期交替，这样一趟大约是10万年。那我们上次讲过了，我们现在是在冰释气候还是温室气候？我们现在是2极有冰的冰释气候嘛。
但是我们是冰多还是冰少的？我们是冰少的间冰期。那这边他有提到冰期会怎样，间冰期就反过来就好了啊。冰期的时候是冰比较多，所以海平面应该会上升还是下降？比较低一点，因为有一些下在陆地上的水变成冰了，就回不了海里面。在上礼拜的影片是提到全球暖化，全球暖化的结果是跟这个相反，冰河会融化，海平面会上升，是反过来而已哈。所以这基本规则要懂。陆地面积当然会露出来多一点，这可以推论的。所以特别记得，冰期的时候冰原大，海平面会下降，那其他这些琐碎细节基本上就浏览就好了，你把整体的记起来就行。所以有些人看那个圣婴现象，讲义是不是补充很多，哪里又会怎样又怎样？圣婴是一个全球性会影响嘛，但是整体最明确的就是东西两岸的变动。至于台湾受圣婴影响、反圣影响会有什么变化，基本上都是不是很明确的，所以那个琐碎细节都不要背了。像以前的人以为圣婴年台风次数会增加，后来发现好像也不见得每次都增加。所以理论上海温增加，应该台风次数会增加嘛，但也不尽然都是如此。所以那个有一些不是那么明确的，我们暂时不要紧，都会背那些，背的也是白背，甚至背错了。有人说反圣婴年的时候，台湾会春雨比较多还比较少，冬天会比较冷还是比较暖？发现那个观察几次好像很准，多次之后就会发现，哇，怎么又不太一致了？所以有一些影响可能会过度夸大或者是过度的纯粹化、单纯化，但事实上很复杂，所以那个不要背了，你背那些等于没有用。这也是一样，冰河时期发生哪些事情，我们可以推论嘛，但是要不要每个细节都去背？不用，只要推论合理就好。那这个是不变的，这个是最基本的，可以马上就记起来，而且考试常用到的。至于局部地区会产生哪些变化，各地变化很琐碎要看当时的地理条件如何，要看当时其他的因素如何，所以我们暂时不要背那么细。但是如果人家问你，台湾在冰河时期，海坑海峡会上升还是下降？你不能说我不知道，因为整体全球海面都会怎样下降，所以这边要知道下降，那是不是有可能让陆地，就是海峡那边都没水嘛，因为比较浅，是不是可能让陆地旁连起来？我们有找到一些来自于那个时期的大象的化石。那大象不应该在台湾出现嘛？那可能是从东南，就是大陆东南方走到我们台湾来的。而那时候一定是没有海水，是比较有可能的。我们可以这样子推理。后面这边还有一个数字，没有任何一家版本的数字写一样的，有人写100，有人写120，有人写200，懂哈？我的意思你不要背，有考这个数据一定会给你读出结果。但是基本的是上升还下降，不能说我不知道，这个是可以推理的。几公尺这个要看实际观测结果其他都浏览就好了。这个讲的就是我们现在要提的冰期跟间冰期的规律。至于下面有提到那些变化，各位就浏览一下课本，老师都会把图都放在卷子上让你练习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开始讲的就是146页开始的这一些，146页开始这些岁差、黄氏交角变化跟144页，抱歉，跟146页里面提到的偏心率变化。那我们如果